主料低筋面粉200克，豆沙鸡蛋一个，辅料色拉油100毫升，砂糖120克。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低粉筛好后备用，砂糖和油秀粉泡打粉混合加热融化，鸡蛋留下少许刷至用低粉混合的糖油混合后，好像叠积木一样，一层压一层混合弄均匀，以折叠形式叠均匀，最后弄成面团。注意不能好像搓面团那样混合，会起劲不好吃。面团松弛30分钟，取适量豆沙搓成团备用，适量面团压平，接着放入豆沙，再取适量面团压平后，两者压平即可，松弛10分钟，烤箱180度预热10分钟，刷散至烤箱中层180度烤15到20分钟即可。烹饪技巧，如果想味道更香，可选用猪油或牛油，猪油也可以，秀粉是中式面点必须的，所以缺少这个材料味道会大打折扣，也不会有酥的感觉。另外甘露酥烤好后放置一晚等回油后再吃，味道会更好。除了豆沙，可放莲蓉或者其他馅料，也可以加入皮蛋或者咸蛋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